沿途與他車廂中私奔般戀愛，再擠迫都不放開，祈求在路上沒任何的阻礙，令愉快旅程變悲哀。連繫兩次綠燈都過度了，與他在外幾公里。當這盞燈轉紅便會別離，憑運氣決定我生死，祈求天地放過一雙戀人，怕發生的永遠別發生。從來未順利遇上好景降臨，如何能重拾信心？祈求天父做10分鐘好人，賜我他的吻，如憐憫罪人。我愛主，同時亦愛一位世人，祈求沿途未變心，請給我